今天我们来吃这个骰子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彩虹软糖。曲奇蛋。里面有一包糖果，好一个贴画，好一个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绿色脚丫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手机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汽车钥匙糖。